好生活是观众朋友健康生活的好朋友，大家好，我是大家健康好朋友林乖。讲到健康哦，最近天气哦天天创新高，那很多观众朋友都在想，哎，真的防晒有用吗？那很多这一个喜欢做造型的观众朋友，到了这个季节更是要戴太阳眼镜。哎，你知道吗？这个气温一旦创新高哦，不止很有可能紫外线会伤害到你的皮肤，实际上眼睛的伤害也特别的大，而且呢，加上这个季节是暑假，很多眼科医生我说哦，这个过完了暑假，他们的门诊跟生意会变好，因为多数小朋友的近视跟眼睛跟视力很有可能恶化。那夏天到底要怎么样照顾自己，保护自己的眼睛呢？待会这一集的健康好生活就会一一跟观众朋友来分享。好，今天朋友们一起分享的有六个好朋友，第一个好朋友是医生好朋友刘伯文医生，大家好。再来是生活好朋友洪素清，大家好。再来是眼科的专科医生钟佩珍医生，大家好。好，再来是中医师陈柏盛医师，观众朋友大家好。好，再来是我们的料理好朋友蒋伟文 ，Hello 大家好。好，再来也是我们的料理好朋友柯俊年师傅，大家好。好，我先问一下钟医师哦，医师，这个最近几天台北市体感温度都40度，然后户外的温度一直创新高，那戴太阳眼镜真的可以防晒，真的可以保护我们的眼睛跟眼球吗？真的可以哦，太阳眼镜除了增加时尚度哦，对，很多人当然戴的是像明星，但是它真的有保护的作用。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的太阳里面有一个很恐怖的叫紫外线，紫外线我想大家都听过，但紫外线其实它有三种波长，它有 UVA、UVB 还有 UVC， 那波长越短，它的杀伤力就越强。那 UVC 最短？UVC 其实最强，但是因为它在我们的空气中、大气中，因为短波的关系，它折射、散射已经大部分都不见了。可是 UVB 相对来说，它是属于比较短波，它的波长大概280到315纳米。那它的光线呢？它是可以把我们的角膜灼伤。大家如果去工地有看过那种在电焊的光，对，你其实只要看一眼哦，你隔12个小时之后哦，你的眼睛是会整片灼伤，会痛到你半夜要来急诊，像我们以前在急诊常常遇到。对，你如果路过然后没有戴防护镜，那太阳的紫外线像 UVB， 如果你在空气中就是都不要防护的话，它也会有这样的光角膜炎发生。对，那 UVA 的话它的波长就稍微比较长。对，那波长长呢，在皮肤来说呢，像 UVB 它是让你晒红脱皮，可是 UVA 呢它是让你变黑长斑。对，那在眼睛呢，它是直接进入到眼球哦，所以它呢会穿透我们的水晶体，然后到黄斑部。所以 UVA 伤的是黄斑部，还有水晶体。UVB 伤的是比较接近角膜。对，所以 UVA 会造成的是白内障，还有黄斑部病变。像我们常常在讲蓝光，可是事实上呢，紫外线比蓝光还要更可怕啊！真的，因为它的波长更短。因为蓝光波长大概380到500，那我们的 UVA 是315到400，它有一部分小小的重叠，但它其实比蓝光还要更短。那 UVB 呢是280到315，所以波长越短，它的杀伤力就越强。那当然太阳眼镜的选择是有学问，就是也不用过深，如果你只是平常要用，你可能100%要滤紫外线，就是 UV400，就是我们以国家等级大概99.9%要被滤掉。对，那如果以可见光来说，就是你戴上去的时候，如果你的眼睛的轮廓细节不是看到很清楚，大概可见光是过滤60%。那如果你是日常生活要用，这样就够了。对，但如果说你是要去滑雪啦，比如说或者爬山、登山这一类，对，或者是在海边去玩，那紫外线又更强。那如果那种情况，你可能要过滤紫外线的10%，可见光啦，紫外线都是几乎100%，那可见光过滤大概要8-9%以上，所以你可能戴上太阳眼镜，它颜色是比较深，就是你的轮廓细节是几乎都已经看不太到。所以你们临床上会遇到很多这种案例吗？其实也蛮多的，像最近因为夏天，很多人就是去登山。像我之前上个礼拜才遇到一个大概40几岁的女性，那她很喜欢爬山，那她最近刚从青冈藏高原回来，对，那她去年其实也来找过一次，今年又来爬完山就来看眼科医生，对，所以她今年已经知道自己发生什么事，就是说她去，因为
照相嘛，他也有戴太阳眼镜去，可是因为他觉得他要照相，到此一游，那他就想说他只是短暂的拿下来，那他先帮他照，照完他赶快再带回去，然后帽子也是，他就整个拿下来，可是呢，就这样来来回回大概半个小时，他的角膜就灼伤啊，对，然后就是他到后来是已经整个泪汪汪，眼睛根本张不开，所以他后来就只好一直戴着太阳眼镜，然后回来台湾第一件事赶快来看眼科，所以淑琴一般的女生都知道，像最近台北市的太阳超辣、超大、超毒的，都知道皮肤要防晒，可是很少人知道，其实眼睛或者这一个相关的紫外线跟太阳的伤害也很大。没错，因为我们常常觉得，尤其在台湾的女性，都会觉得戴太阳眼镜好像只有两种人专属，一种就是艺人嘛，大明星怕人家认出是谁；第二种是妈妈跟姐姐们，因为你有发现，在路上啊会戴太阳眼镜，通常是妈妈姐姐们比较会。可事实上，眼睛防晒应该不分年龄，因为夏天有四种眼睛最常见的伤害，一种就是眼外伤，眼外伤就是你有一些活动啊，有时候一些竞赛啊，甚至开一个那个啤酒爆瓶啊，都可能眼睛外伤。第二种就是眼睛晒伤，就是刚才像我们中医师讲的。那第三种呢，怕感染，就是呢，你会发现游泳啊，这个时候大家最喜欢去做户外活动，就游泳。那游泳呢，之前有个女生啊，因为他们游泳的时候爱漂亮，连隐形眼镜都舍不得拿下来，因为如果拿了隐形眼镜就要戴蛙镜，太丑，所以就戴了隐形眼镜去游泳。我还看过有女生游泳连角膜那个放大片都会要游，对，然后她就戴着那个隐形眼镜去游，后来回家也想说没事，反正甚至连那个眼镜都懒得戴下。拿下来，后来开始觉得不对，眼睛痛，然后眼睛觉得不舒服，很红，去给医生看，他是感染一种那种阿米巴原虫，就那几乎角膜是被吃掉，但是有溃疡吃掉一部分，那很恐怖哦，然后他想没有角膜怎么办？没有角膜就是要移植啊！对，他就被吃掉一部分。幸好他，而且他位置，因为他受伤的角膜有点在比较中间的部位，中间部位就影响视力，所以就是很大条。所以大家不要觉得爱漂亮，那也是要注意。那第四种就是说呢，怕选错这个太阳眼镜，还要选错防晒品。因为之前有一个女生呢，她很好笑，但她可能戴太阳眼镜，然后她就觉得说，哎，但是脸上防晒也是很重要啊。那有些女生就会觉得，现在防晒最夯的是什么？是这种用喷雾的。那喷雾的时候呢，喷脸的时候。老实说，聪明的人都知道一定要闭眼睛，对不对？可他还不知道怎么想呢，他就是不小心喷进眼睛去了。后来他去找医生的时候，因为他说他眼睛就是很红、很肿，而且他几乎睁不开。就医生帮他检查，就说可能有一些化学性的灼伤。所以你不知道你的那一瓶的防晒喷雾里面有什么东西，其实要特别注意，喷的时候真的应该要避开你的眼睛。所以夏天也是要照顾好眼睛嘛。那请教一下刘医师，其实眼睛很多伤害哦，是慢性而且长期累积的嘛。对。那护眼的好食材哦，也是慢性跟长期的这一个累积嘛。对，我特别强调一定要配合眼科医师的建议哈。那譬如说我们不管是蓝光的或紫外线的这个预防哈，但是呢，其实，在我们的饮食当中有很多的护眼的好食材，我觉得大家还是注意一下哈。第一个，我们讲花青素。那花青素来讲，我们在蓝莓啦、樱桃、茄子、红石榴这里面都有这花青素啊。花青素它很妙，它是很强的一种抗氧化剂，而且呢，它在我们吃到肚子里面去后，它会经过水溶性啊，会跑到我们在眼睛包括结膜或水晶里面。那事实上，它可以有抗氧化跟一个哈，甚至跟我们喝的柿子汁都有些帮助哈。那你看我们以前在世界大战的时候呢，很多飞行员他们就要吃一些像蓝莓等等哈，这样花青素来啊帮助开这个飞机啊。第二个来讲就叶黄素跟玉米黄子哈。那这两个来讲，有人叫做这个吃的太阳眼镜，我们说外面一定要戴太阳眼镜。但是呢，如果说你把这营养素吃进去，像我们讲的这个玉米的蓝光哈，这个或者是菠菜、芥蓝哈，或芦笋、洋葱等等，这里面的这个吃进去之后呢，我们的叶黄素、玉米黄子来讲呢，在我们眼睛，它会在我们的视网膜那些地方呢形成保护层，然后对于我们这些蓝光进来的一个伤害呢会降低哈，所以我讲它叫吃的太阳眼镜哈。那另外来讲，像贝塔胡萝卜素，那贝塔胡萝卜素在我们知道在胡萝卜啦，或者是南瓜、番薯或者是芒果里面有这个东西。那贝塔胡萝卜素来讲，它跟我们这个是两个维生素 A 结合变成贝塔胡萝卜素哈。事实上，它在吃到肚子里面去，它会变成我们的合成我们的维生素 A。那维生素 A 来讲，是我们对这个皮肤的完整性以及眼睛的保养是非常重要哈。它本身是一个抗氧化物质，是一个脂溶性维生素，那对于夜盲症跟我们干眼症哈也很有帮这个预防的效果。另外 DHA 哈 ，DHA 我们知道像讲深海鱼啊，对，治愈顾眼睛，对它我们讲 Omega 3脂肪酸呢，有我们讲 EPA DHA， 其实最有帮助
眼睛的，就 DHA。DHA 这个叫二十二碳六烯酸，它的东西来讲比较特殊，它可以降低我们黄斑部的病变，还有对我们这些发炎啊会改善，甚至干眼症。另外，锌这个元素也是很重要。锌我们也认为说是跟这个免疫系统是有关系。事实上，锌在我们预防这个黄斑部病变是很有的帮助。在国外他们有过做研究哈，这个锌摄取足够的人跟锌摄取不够的人，他们的这个黄斑部病变比例哈，假设你真的不够，黄斑部病变这个机会会增加非常多哈。那再有蔬菜，我们讲鹅啊，我们讲海鲜鹅啊，或者是这个是瘦肉或全谷的都有这个锌，或者坚果类，大家不妨吃一些坚果可以补充锌哈。然后维生素 C 跟 E， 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抗氧化。那大家觉得说这是跟一个血管啊，或者我们在胶原蛋白生成有关系？事实上，它对于我们抗氧化来讲哈，它对于我们这个眼睛，不管是我们角膜、结膜，或者是这个水晶体、视网膜方面的自由基攻击，还是有一定缓解效果。那整个这些来讲，如果大家既然把这食材注意到这些纳入我们一般的这些这个三餐当中来讲，对眼睛的防护一定有帮助的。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来分享一个健康顾眼的好料理。是，先来做一个这个。刚才讲到那个茄子嘛，对，用鲑鱼的 omega 3嘛，所以用来做一个干烧茄子炒什锦，各式各样蔬菜，那吃起来又很有饱足感。那这鲑鱼呢，我们通常把它放在好，我们准备一点鲑鱼，因为我们最近很爱用鲑鱼，很爱做鲑鱼。其实我因为我有一点老花眼，然后我以前有做过这个眼睛的那个雷射嘛，所以就想要多保护一下我的眼睛，所以事实上我常吃鲑鱼，然后也常因为绿豆芽我很喜欢嘛，那要配这些蔬菜的话，像高丽菜啦、茄子我也常吃，所以我慢慢发现我视力有越来越好。鲑鱼呢，我们沾了一点面粉，稍微煎它，煎一下。那沾面粉知道是其实跟柯老大学的，发现这鲑鱼沾面了煎了以后呢，又香，而且还保它的湿度，表皮又酥脆，对，然后里面吃起来又很 juicy， 对，好，谢谢柯老大，好，再来，我们煮了一锅水，这锅水就是来负责烫这个茄子的哈。很多人在烫茄子的时候，直接把它烫到滚水里面烫。其实茄子在95度以上，它这个茄子紫色就保持住。那如果在95度以下，它就会变成别的颜色。所以说你下去以后，如果你不理它的话，它就会有些会浮上来嘛，触碰到空气，它就会氧化了。所以我们一下去以后呢，很快的，我们就把它盖一个盘子，哦，把它盖住，对，压在里面。但其实这个盘子是有一点弧度的，对，所以。在这里面呢，有些茄子它还是浮上一点点，那一点点还是有点褐色，待会你就可以看到，大部分会是紫色的。红眼症这是传染性，它传染力非常强，针眼它其实是一种细菌感染，但是它不会传染。在喝这个枸杞菊花茶的时候，枸杞哈要把它咬碎吞下去。而且之前有研究发现，它对女性的干眼症有帮助哎。对。因为茄子表皮还是有花青素嘛，刚刚这个刘医师讲，花青素其实是很明确对眼睛很好的营养素，对，非常棒。这边的鲑鱼我们这一面已经煎香了，现在在煎另外一面的同时呢，我们就可以把我们那些其他的料放进去。好，我们准备一些高丽菜，对，高丽菜就把它焖在上面，然后还有木耳，好，黑木耳，然后准备了一点青椒、黄椒。然后还有豆芽菜，好，而且这道菜这样煮过以后呢，其实它那个香黄的味道会变很迷人哦。好，这时候呢，我们就稍微放一点清酒进去，好，一点点的清酒，那米酒 OK 吗？米酒不好，因为米酒的话，它味道那酒味会很重哦。对，因为做这道菜，它那个如果说你酒气太凸显的话，干燥味道会被抢掉，它是做比较和风的。对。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茄子。茄子在这边要煮2分钟，最少最少2分钟。所以我刚刚一直在讲很多废话，拖这个时间到2分钟，现在应该已经2分钟。2分08秒。差不多，差不多。好。好。那我们现在右边的火可以稍微开大一点。OK， 可以。好，我们来看一下2分钟哈，打开来。你看这盘子烧得多漂亮，对不对？好，盘子。我们现在不要担心，拿不起来那个盘子。对啊，真的。不会，我现在有爱的小手，压一边起来。哦，好的。这个紫色真的漂亮。你看这个茄子，它这个紫色会保持着哦，全部都对，这个紫色，谢谢，很好的工具在这边。好，我们稍微把它捞起来，今天它维持的蛮漂亮的，它可以一直保持这个紫色哦。对，如果说。大家在做料理的时候，今天我们是做干烧嘛，可是如果你要做凉拌的时候，你就必须要这么漂亮的紫色。对，那这时候你再刷一点橄榄油，就非常亮，非常漂亮。所以只要用这一招，是我妈妈教我的，只要用这一招，你的茄子永远都是紫色的，不会变色哈。烫过以后，待会我们就放在这个锅子里面，这边再焖个1分钟，把那些酱料焖出来以后，我们这边调一个很简单的干烧酱。好。我们今天准备的有酒酿，然后有这个豆瓣。是，这个干烧酱呢很简单，就是一个
321的概念哈，三是三大匙的番茄酱。好，番茄酱三大匙。二是两大匙的酒酿。酒酿。哦呀，感谢你用我们家的酒酿，因为我们冰箱自从元宵节之后，上个礼拜录了一集要清酒酿，我们冰箱哦元宵节过后留了三罐酒酿，还好阿芳姐姐清了一罐，现在还有两罐。好，一是一大匙的辣豆瓣酱，辣豆瓣，三大匙的番茄酱，两大匙的甜酒酿，一大匙的辣豆瓣酱，三二一，然后呢加少许的清酒。好，这个清酒是看你喜欢的量就可以了哈。我这边是放在一大匙左右。好，这个就是干烧酱的寿司。对，好，这时候我们把这个盖子打开来，稍微焖了一下哈。对。然后这时候我们是通常我们做中式的话会把姜啊还有蒜末去炒，对不对？对。可是这边不需要，这边只要在上面铺上去，让这个热气让它香气出来就可以了。哎。因为和风的这个干烧是比较温顺一点点的，没那么呛。然后这时候我们可以把它酱汁淋上去。好，所以这个时候酱汁就会陆陆续续的去沾附我们食材的滋味。对，因为我们这个高丽菜也会出水嘛。对。好。然后还一点点香油。好，最后只剩下搅拌。那你的茄子呢？对，茄子这时候要放进去了。好，这就是最好的一个问题了。茄子这时候放进去，是是是是，因为我要展现它的漂亮紫色，最后再放。我下次觉得你可以录一集健忘哦。这是真的，我应该录一集健忘的。哎，现在搅拌的那个干烧酱很香，没错，因为那个酒酿加豆瓣是典型的干烧的那一个寿司风味。对，而且这个跟我们普通吃中式的干烧，你大家吃一下不一样，它的感觉是不太一样，它是比较柔顺的，因为它没有真正去爆炒过它的姜跟它的蒜，对，它只是有它的味道，甚至于如果你还要再柔顺一点的话，你可以用姜泥跟蒜泥就好了，那今天我们还是用姜末跟蒜末，这样你可以吃的比较明显的味道。OK， 这样子我们就完成了。好，那我们就来上菜哦。因为它这个日式干烧酱啊，比较不像我们一般传统的干烧的味道那么强烈，所以它反而像它茄子这样的料理之后，你会觉得它那个茄子的甜味跟那个口感跟水分都还吃得到，因为它不会让干烧酱味道盖过去。然后反而会比较有干烧的感觉是高丽菜，因为它本身就是好像感觉已经跟它煸过了，所以那种味道就很浓烈，所以它整个里面其实各个食材都有自己的特色，然后吃起来也不会觉得说太重口味，可是这个味道是够的，非常的好吃。那我只是想跟大家提醒说，其实夏天呢，还有一个风险多。台湾夏天啊，各式虫虫大军都会出没。然后呢，之前有一个小男生很可怜，他有一天睡着起来之后，妈妈就在想，为什么你睡着起来，你眼睛右眼睛整个肿一大包，你知道吗？然后就是说他张不开，他快看不见。然后后来赶快带他去医院，后来才发现，原来他在睡觉的时候啊，现在不是流行露营或干嘛？他睡觉的时候那个眼睛啊，蚂蚁爬进去，然后他不舒服，他就揉他。那揉他刚好可能也不知道什么品种的，就造成他那里面一个感染，然后。所以整个才会肿起来。那医生说，其实还好，他可能很早就送去，不然可能持续感染，可能整个眼睛视力都会受影响。所以你看，睡着的时候也会被弄。还有一个更衰的，你知道吗？走路走路，你知道夏天一定会有那种冷气机滴水。他就觉得他被人家的什么冷气机或什么的水滴到。他一开始也不以为意，想说弄干把它抹掉就好了。没想到回去之后眼睛越来越不舒服，开始红肿，整个不舒服。后来才发现里面居然有虫，就是一种叫微孢子虫感染。所以像这些东西啊，就是夏季里面。的重重危机啊，其实也包括眼睛的风险。大家可能平常出去戴太阳眼镜的第二好处是，至少那个水滴不到你眼睛。那问一下钟医师哦，夏天有的时候油脂分泌旺盛哦，所以你们眼科的各式各样的疾病啊，比方说红眼症啊，或者长针眼啊，其实案例也特别多嘛。对，真的，现在因为夏天，像我今天早上门诊，光看这两个，我不知道看几个，不知道洗了几次手，真的。对，大家先知道，就是红眼症它其实是一个传染。那夏天我想大家尤其小朋友很喜欢去游泳池，同样一锅水这么多人泡在里面，只要有一个人有红眼症，它传染力非常强。它其实是一种像感冒的滤过性病毒，叫腺病毒的传染。对，那你只要譬如说这个小朋友有摸过这个门把，摸过玩具，摸过钥匙，你下一个人摸到再去摸眼睛，几乎都会传染。
对，所以像很多是那种全家，比如说弟弟先传染，再传染给哥给姐姐或哥哥，然后再传染给妈妈，因为妈妈帮我们点药，可能自己没注意洗手，然后就中奖，然后之后又爸爸传染一轮，弟弟又一次，所以我们有时候夏天会全家，比如说这一周先看到同一群人来，下周换不同人的眼睛，就像兔子这样，那妈妈就说哦，这次换哥哥了，那再下一个礼拜换妈妈，哦，那除了红眼症这是传染性，还有一个叫针眼，针眼跟红眼症不一样哦，针眼它其实是一种细菌感染，但是它不会传染。好像以前老一辈的就说什么偷看人家洗澡，对，其实不是啦，其实是因为可能以前环境没那么干净啊，当然可能譬如说你好奇就碰到那个墙，事实上是那个墙壁不干净，就是你偷看人家洗澡的时候那个墙到墙，对对对，手不干净，所以也很多小朋友可能眼睛痒啦，然后因为小朋友比较没办法控制嘛，就很痒，一直揉一直揉，可是你又不可能揉之前先洗手，所以感染了。那另外针眼跟食物也有关，因为夏天有些食物比较上火，像今年是好像荔枝跟那个龙眼比较少啦，但是有一些食物在夏天你还是可能比较燥热，燥热的话会让我们的眼睑睑板腺油脂分泌变旺盛，对，那你有油又有细菌，因为你感染嘛，或者有的人毛巾不干净，或是女生化眼妆一定要卸干净，我们也很常遇到，像我之前就有一个某一个儿童节目的水果姐姐，对，她就是每隔几周就来看一次，那原因是因为她可能工作要化浓妆，而且又唱唱跳跳又流汗，那她没办法当场卸嘛，所以她就是要忍到今天一整天回家，然后可是就感染了，对，所以清洁很重要。好，那如果说真的常常长针眼，建议大家洗脸的时候睫毛根部一定要稍微清洁啊，真的，对，洗脸有在洗睫毛根部闭起来，就是你不要让肥皂泡泡水流进去，但是睫毛根部就像你洗头发，你是要洗头皮嘛，因为你会有分泌油脂，因为它是叫皮脂腺，那你在洗脸的时候也是，你洗面乳把它搓成泡泡像慕斯状，然后你这个睫毛根部还是要稍微有清洁剂洗干净，当然泡泡水不要流进去，那有空洗完再用温毛巾热敷3到5分钟，保持你的这个血液循环，对，还有腺体的通畅，啊，当然不要熬夜，然后尽量保持心情愉快，这样，那问一下中医师哦，山西有很多这个什么隔绝蓝光的眼镜啊，什么保护膜啊，你知道那种卖这个机壳跟保护膜的，成天就说，哎呀，我跟你讲要贴啊，这个防蓝光啊，那个到底有没有用？其实还是有效，不过我们先讲一下蓝光。蓝光其实就是说它的波长是在380到500纳米，那可见光里面其实都有。就是为什么我们一直讲三 C， 三 C 是因为它的背光源是蓝色的蓝光的 LED， 它是包覆黄色的荧光粉，让它打出白色的光。可是事实上呢，它的光的波长大概是落在460纳米，其实它还是落在蓝光。简单的说，它就是像披着狼皮的羊，就是你觉得它的光是白。事实上它打出来的光谱是落在蓝光的范围，所以像我这样子看 iPad， 我觉得它是一般的颜色是白色的，但是它实际上是蓝光，它的背光源就是它每一颗 LED 灯都叫蓝光 LED， 事实上它打出来的光源是落在蓝光区，那它是因为包覆黄色的荧光粉去中和颜色，所以你看到它的颜色是白光，但事实上它的光谱落在蓝光区，所以这是为什么我们要一直强调三 C， 因为它的背光源是这个东西组成，那事实上像我们家里的可见就是灯光其实也都有，或者是我们的光线里面，只是说因为我们都知道太阳光你从那个临近会打成红橙黄绿蓝靛紫嘛，所以它其实就是落在蓝靛紫，就是这个短波的可见光，对，那因为它的光是可以直透穿过水晶体最后到黄斑部，所以如果你使用的时间太长，当然黄斑部可能因此会造成感光细胞或一些色素细胞的病变，那当然永久伤害就是不可逆，对，那一种保护膜贴了老半天到底有没有用？当然之前好像擦果水果什么日报他有去踢爆啦，有一些当然有没有，就是它是不合格，那有一些确实是有效，那像我们的那个Enjoy 系统的，也有一些是做那种，就是还有 A P P 呢，对对 A P P， 它其实是可以去设定，就是说你要滤几层，对，好，然后我们的眼镜
也有做抗蓝光镜片，给大家看一下，我今天有带来一样，它有分两种，一种是镀膜的，对，那一种是染色的。好，镀膜的就是像这样，像这个的话就是看起来像香槟色，对，好，这个呢它大概滤掉两成。哦，那以目前来说，我们市面上比较就是说几年前很风行的时候，大概是以这种为主，大概滤掉两成到三成。好，给大家看一下，如果滤掉三成，它的颜色是不是就又更深？对，好，因为蓝光的互补色是黄色，所以你要滤蓝光，基本上它是会有点黄黄的颜色，但是呢如果滤到六成，我想这个大部分人对是不会戴这个，因为你如果戴这个，你的世界就很像严重的白内障病人看出去的世界，这个会影响你判断颜色的真实度。所以呢，我要说的是，就是说如果你要抗到100%，你看几乎是这个颜色，我想不会有人戴这个颜色啦，这个是黄斑部病变人才会需要用。所以我们的抗蓝光镜片，大家不要觉得说我已经抗蓝光，我就肆无忌惮的用。我的意思是说，你的抗蓝光其实只有抗了2到3成，它是让你在一样铺路时间下伤害少一点，对，但是不是说我戴了。就像我有一个病人，他问我说：“哎，我是戴这个，我就可以肆无忌惮一直玩电动？”当然不是啊！哎，不要以为说你戴这个就万无一失。对，那现在还有一种抗蓝光镜片，这个是染色的。那现在比较新的，像这个是德国的一个牌子，它的话。大家可以看，它几乎没有什么，它没有颜色，对，它就是让你设计，这样就比较自然，色差就不会有，不会有说因为你是要电脑绘图啊，或者是一些广告，它可能因为反正这种，因为它很长期要用电脑，对，那这种它会让你颜色辨识比较不会失真。那我反推有一些什么做设计的，做那种比方说美编的，或者是建筑师什么，成天要画图，而且要很多细部跟颜色色差的，他们如果有职业伤害，搞不好需要这个稍微。保护一下，对，这个也是抗蓝光，对，那它是因为它是做镀膜，它是镀了一个膜，所以它让蓝光反射，就像刚刚讲的太阳眼镜，所以它的颜色不是做那种就是染色镜片，对，所以这个是现在比较新的，因为这种有的人就是他觉得他怎么颜色怎么画就会有色差，对对啊，对画，而且有些男生一直看三 C 都在看片，这个颜色有色差，就是在我们眼睛太了解我们了，色差这谢谢你，真的，这样我们这色差太。怪了，真的感觉就不对了。好，那接下来我们柯师傅也要分享一个健康护眼的好料理，今天要分享给大家的叫做深穿洞。对，深穿洞，深穿这个地方是就是江户时代的一个地名，实际上就是东京湾啦，东京湾那个区域。那因为东京湾那边有产很多海鲜，那当地的渔夫料理，渔夫的人在做的东西就是会用到蚵啊，还有一些贝类的东西，然后全部放在一起，然后用味噌去煮一个很浓郁浓郁的。一个冻饭，然后淋在饭上面这样吃，所以深川是个地名，是地名，是地名。然后大家只要是知道说是深川洞的话，一定离不开几样东西，一个就是牡蛎，一个就是蛤蜊，一个就是海瓜子，还有当地也有做鱼板，对对对，日本人嘛。对，都会把这些东西集合在一起，然后再放一些洋葱之类的东西放进去。所以这个我现在来教大家，这个不用油，这个不用油哈。正常人眨眼次数1分钟大概15到20次。那像有的人开车或玩游戏非常非常专注，1分钟甚至只有眨眼2到3次。那你眨眼的次数越少，你的角膜就会干到会破皮。我们现在在看着手机的时候呢，你是专注一回事，可是有时候我在按的地方，我的瞳孔是放大的，瞳孔放大之后呢，我的蓝光直接从我的瞳孔进去。蓝光不是光，是干眼，对我们这个视网膜病变是有一很大的伤害的。我现在这个是酱油哈，酱油加进来，我酱油刚刚就是这一个碗的，叫这一条线而已哈，所以一样哦哈，一样哈，一样的东西哈，米酒也是一样，叫清酒，1:1吗？对对对对对，然后味淋也是一样，然后再来米酒。酱油、清酒、味淋1:1。对对对对对，然后这个是柴鱼高汤，我这里面布里面包的就是我们一般的那个柴鱼粉末，柴鱼粉末比较容易出味，所以这用热水一泡就好了。好，然后也是一样。好，1:1:1。对，1:1:1，哈，就这种方式，然后呢，把洋葱放进来，因为。我们其他海鲜料就是很快，所以我们先把那个蔬菜料放进去煮，洋葱，这我里面是放了一整颗的洋葱，然后可以加一些
就是当季的蔬菜，或者是护眼睛，大家都想到就是说红萝卜啦什么之类的啊。红萝卜放进来，而且照理来讲，你洋葱跟红萝卜这样子煮法哦，一定会鲜甜。对对对对对，它味淋也很甜。嗯，因为有一些海鲜很咸。嗯，像这个，这个哈，这个是有海瓜子、海瓜子跟蛤蜊。对，其实一般我们在煮汤的人就知道，你如果用到海瓜子跟蛤蜊的话，其实不需要怎么调味，因为本身它汤很咸。对，它汤很咸。那我这个呢是怎样？你就是先锅子把这海瓜子丢进去，锅子烧热，把海瓜子跟蛤蜊都丢进去，淋一点点清酒就好了。然后它就自然会开，然后开了以后，它的汁液就会出来。对，好，然后呢，我们就把这个壳用一个小勺子把它取下来。嗯，好，这个肉我只要肉而已，所以把这个肉取下来。刚好这个季节哦，其实哦，像这个蛤蜊、海瓜子也比较肥美，然后这个蚵仔也肥美，牡蛎也是，牡蛎夏天是最好的，吃蚵仔就是要吃夏天。所以这个季节刚好来做生穿冻的食材也是最盛产，而且最特别好吃的。而且刚好又是那个刘医师讲的心嘛，心嘛，像我就缺心呐，对，缺心，我缺心缺得很严重。你很辛苦啊，这个是给辛苦的人也这个补充这个体力。对，然后你可以加一点这个汤进去，但是不要全加，因为全加进去的话伤咸啦。但是那些渔夫哦，就要吃很咸很咸的，所以我把它改了。他们本来是怎样，两种味噌的咸，再加酱油。哦，我吃过，我去那个地区吃过。进给我告咸没？我那我可不可以酱油少一点，然后高汤多一点？酱油少一点，那个酱香味不一样。哦，对对对，那我刚刚就加大概一大匙左右的那个汤就好。等一下只要放肉，因为那个肉是熟的。然后芦笋，好，马西够吧，鸡尾哈。对，然后这边在煮的过程当中，煮青菜的过程当中，我现在再来做一个护眼的，就是有一些橘红色的东西，那维生素 A 的东西，这个叫做咸蛋南瓜。对，不是咸蛋超人哦。然后这个我是用那个坚果的油，就是你坚果油，比如说你芝麻油也可以，你花生油也可以，就是类似这种坚果的油，它会更香。然后，所以花生油或者芝麻油比较香。对对对对对。然后呢，我用了两种南瓜，现在南瓜很便宜啊，这样一大碗不用50块。这个是直接生的南瓜吗？生的，生的，生的，然后皮要保留着哈。南瓜只要，除非上面有那个突出物，你把它削掉就好了。那个皮才是很多的那个营养素，而且甜味也最高，也在那边。好，我现在闻到麻油香。我这是用香油。好，香油。麻油。哎，你不能用纯麻油，纯麻油麻油鸡的时候燥热。好。然后全部都要让它油炒过，然后那个油脂的颜色变了。然后这是咸蛋，大概几颗？这边4颗，因为刚好买一盒就全用了。哦，因为这个不调味，不调味，这个不调味的咸味。对，所以我们炒过以后，这个也是一样，我是全部哦，就是蛋黄蛋白全部一起下。那直接把它切小丁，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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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然后也是一样，稍微炒一下，稍微炒一下，那个香才会出来。然后这个就没有再做任何调味。如果你要调味，最多只有胡椒粉而已。其实连胡椒粉要加不加都可以。然后全部都炒过，其实光这样就很香。对。然后呢，加点水。好。我现在就比较健康的做法哈，你加水的时候就是刚好可以腌过南瓜。好，也不能过多。对，刚好腌过南瓜，煮成南瓜泥哦。对，南瓜真的很容易软哈。对，所以你一定要记得，我不要盖锅盖，我就这样大火去烧，烧到汤水剩一半，你就要熄火，不要全部等到汤水烧干。你汤水烧干的话，它等一下就会烧焦了。所以一般汤水剩一半，而且有一些淀粉质它会释放出来以后，等一下你放干的时候，它又收回去哦，它又收回去，所以这个在那边煮的时候，刚好我这边哈，你看这些都滚了。我们的生穿冻的蔬菜的部分煮滚了，对，这些都滚了哈，那个香气也都出来，洋葱感觉也软化，而甜度可能释放出来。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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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时候呢，我们再把刚刚
煮好了这些贝类的东西哈，海瓜子，哎，不要再放汤了哈，放汤了就太咸，真的太咸。好，这个是海瓜子，海瓜子啊，蛤蜊啦，什么东西都放进去。好，然后这时候牡蛎再放进来，因为日本人这个牡蛎是不勾芡的哈，生穿洞，对对对，生。那你看，柯师傅今天这个是本地养殖的牡蛎嘛，对。你看这个季节多肥，是不是值得大家多吃？所以这个季节真的是吃蚵仔的季节，真的。心绝对都够，但你不要吃太多，啊、吃太多蚵仔也会容易长针眼、啊。真的、喔，对，我一次吃两碗呢，就适量啦，适量。对。然后呢，这个牡蛎哈上去以后呢，这时候我们冲上去，好，满满的一大碗的冲。对，因为牡蛎哈，其实你遇到水20秒它就熟了。对。然后因为我今天用的锅具是蓄热性很强的，所以又可以泡熟它。我这个冲上去以后。我就要去熄火它，为什么？因为等一下我淋蛋汁进去的时候，我就这个余热就够了。哦，用余热就可以把它烧熟。对对对对，因为你看它现在还在一直滚啊。对。一般来讲，蛋汁进去的时候熄火是10秒钟就可以喝，就可以吃了哈。所以呢，我就用余热就可以了，然后再把它用余热让它烧熟，可是相对它会维持嫩度。对，然后再把整个那个蛋把它铺满过来，然后呢，哇，我。要吃的时候，我们是冻饭嘛，我们铺在饭上面的时候，我上面再放这个有没有？哦，海苔丝，海苔丝一起去吃。然后这时候你看，我这边哦，煮了大概就是煮这一锅放这边的时候，这个大概只有5分钟。对，其实你再多5分钟，那个汤水，因为我刚刚讲过，我不要去盖它，汤水就会剩一半就好了。然后不需要再任何调味，再把。煮剩一半的时候，再把有没有白芝麻炒过的白芝麻放进来，让它拌炒。对对对对对，直接进去，直接进去放进它，然后等你煮完了以后，不要马上吃，马上吃味道已经不够，一定要什么放冷却。我刚刚不是讲吗？它还有汤水，是，但是它淀粉有糊化出来嘛，啊，那个汤水会因为这个淀粉糊化而回收起来，回收起来以后，哇，这时候就是很入味。这是我昨天先煮好的。好，所以就可以放凉，然后比方放一个保鲜盒，那也可以当凉菜吃。对，那我们就来试吃哦。因为我真的大推这两道菜，我觉得大家可以把它当做你们家里的常备菜，尤其是这个南瓜哦，因为你会发现它其实真的就是一个很简单，但是就是一个非常好的滋味，那种芝麻的香气跟南瓜本身，它用不同的南瓜会有不同的口感，非常好。你冰在冰箱里，随时真的小朋友回来没有东西吃，就搅一泡给他吃，绝对值得你做哈。然后成本又不高，然后另外这个生穿洞哦，我觉得它真的很厉害，是因为现在刚好是蚵仔的季节，你知道吗？然后一般的冻饭呢，当然日本的冻饭就是甜味，你会觉得甜味比较重。可是它刚好那个蚵仔大大的肚子啊，你一咬开就是那个鲜美的味道出来，又稀释那个甜味，即使没有加饭，你都觉得这个味道怎么会这么刚好？就是鲜甜嫩，所以整道的冻饭里面呢是山珍海味的鲜都有之外，你的口感就觉得哇变化很多样，然后吃到那个牡蛎的时候就觉得滑过去，然后咬破那种口感非常的好吃。那提醒大家一件事啊，其实女生啊，她最常见的眼科的疾病还有一个，尤其在熟年女性就是干眼症哦。那干眼症像之前包括大家印象有没有记得以前那个吕秀莲吕副总统的时候，她说有一次说被我们那个摄影大哥的闪光灯闪到她眼睛都痛了，对不对？其实她会闪到痛的原因是因为他本来也有干眼，干眼的人有时候会有弄一点点太干了，然后有角膜一点点溃疡，或者之前蔡琴有没有？是不是也说大家有时候他角膜怎么的，其实也是类似干眼症引起的。那这种情况，通常它特色是早上起床有时候会觉得，一开始还不觉得自己是干眼，通常会觉得我怎么好像早上起床看东西看特别不清楚。觉得它蒙蒙的，它其实可能这样。那后来开始发现眼睛很容易破皮不舒服，这个时候就可以选用一些医生如果建议就选用一个人工泪液。可是像如果你有戴隐形眼镜啊，会建议大家可以选单支装的，因为它不需要防腐剂的。而且夏天待冷气房很常干眼症。是啊，因为其实理论上哦，夏天应该是湿度比较高，不会干。可是因为大家都吹冷气又吹电风扇，然后呢又就说可能空调你没办法控制方向，比如说在办公室，如果你的风是直接吹到头部眼。
眼睛其实很容易干，加上很多人戴隐形眼镜，哦，那隐形眼镜是这样，它就有点像海绵，它其实是要保持它的吸水度，所以如果你戴的那种是高含水量，你一开始戴当然舒服，可是可能到中午下午你的眼睛的泪水慢慢干了，这时候呢你的隐形眼镜为了保持它的高含水量，它会把你的泪水挥吸，所以你的眼睛就更干，对，所以如果真的很干，像刚刚苏菁讲这种单包装一支一支，这个是唯一戴隐形眼镜的时候可以点的人工泪液，可以增加我们眼睛的保湿度。好，那另外提醒就是说，很多可能民众啊，女生爱漂亮，每天从早到晚都戴角膜变色片、角膜放大片，当然你如果偶尔特殊场合要戴是没关系，但是建议戴的时间其实它不比一般的透明的隐形眼镜，透明隐形眼镜的隐形眼镜你可能可以一天戴大概8到10个小时。可是如果是那种角膜变色片，它的透氧度特别低，所以建议大概戴6个小时就上线，而且最好不要每天戴，因为我们门诊很常遇到那种，很多小女生都从早戴到晚，然后每天戴，对，因为她想说自己年轻有本钱，可是用那个显微镜看那个角膜，哇，那个年龄如果去测那个角膜内皮细胞，大概40-50岁有。所以如果隐形镜长期戴，你角膜容易缺氧，容易有新生血管，容易有破皮，严重甚至会感染。所以这个都是干眼症啊。另外一个提醒就是说，你如果在室内又戴隐形镜，又常常看电脑、看手机，因为我们平常啊，正常人眨眼次数1分钟大概15到20次。看书的时候1分钟统计大概10次，看电脑或滑手机大概剩4到5次。哦，那像有的人开车或玩游戏非常非常专注，1分钟甚至只有眨眼2到3次。那你眨眼的次数越少，你的那个眼睛，因为你等于泪水还来不及补充嘛，你都还来不及等到下一次眨眼，所以你的角膜就会干到会破皮。所以提醒大家，如果说你常常在空调环境又需要用到电脑，因为你的上班就一定要用，或者滑手机，或者甚至你还带着隐形显镜的时候，一定要提醒自己要多眨一眨眼。其实我们讲说滑手机不是光干眼症，我想眼科医师也最怕一个叫黄斑部病变哈。我们现在很多人就是以前黄斑病变，我的印象当中就是说应该是60岁以后的啊，年纪大人比较容易出现。然后可是现在他们眼科医师也都发现越来越年轻哈。譬如说我们现在在看着手机的时候呢，你是专注一回事，可是有时候我们在按的地方，我的瞳孔是放大的，瞳孔放大之后呢，我的蓝光直接从我的瞳孔进去，怎么样？直接在我的眼底里边这个哈这个黄斑部地方去烧灼刺激，引起出血，所以很多的眼科医师看到病人讲，哎，我怎么看东西看起来雾雾的，或者有个曲线像啊，这个曲线怪怪的，看到黄斑部底下有出血的话，哇，糟糕了，可是黄斑部病变。那你不要以为黄斑部病变，反正眼科医师很厉害啊，什么办法都治得回来。可是，一般有些黄斑部是治不回来的。我碰过一个案例是这样的哈，他来找我的时候，他是弄个管上进来哈，那是一个上市公司老板。然后呢，他进来的时候，他一个眼睛是用那个啊，就是我们遮住，那另外一边呢，就是好像用微弱视力进来。他跟我讲说，因为他拼事业，每天就是有手机嘛，他股票啊、经济什么都看，那一天大概用12个小时。然后也许就像刚刚我们中医师讲的，眨眼次数也不够啊，就是然后一直造成那个干，然后又一进去，直到有一天他这个看东西，他连看报纸哈，比如说我们今天看报纸啊，护眼的食材看到这个，他眼睛对哪边这个字就不清楚，对哪边字都不清楚，他是事情大条了哈，就会来找眼科医师跟他讲黄斑部病变。那当然我们讲今天见到这么多好食材来讲护眼的哈，那你觉得说我有吃，那到底是 O 不 OK 呢？就我帮那个先生也验了一下，他身体里面的这个啊抗氧化，像维生素 A 也不够。我们讲说吃的这维生素贝拉胡萝卜可能会变成所谓维生素 A， 可是很多人体内的转换的酵素是不够的，所以以至于他维生素 A 也不太够。因此后来当然我请他刚眼科医师配合，我们再用营养素来加强补充好。不过特别提醒大家，就是说蓝光不是光是干眼，对我们这个视网膜病变是有一个很大的伤害的。所以陈医师也推荐大家哦，这个上班族哦，这个夏天其实哦也可以分享这个护眼养生茶推荐给大家嘛。对，其实就是在办公室的时候开会的时候，我们没有办法这样子煮了那么多菜，但是适合用这个菊花跟枸杞来泡茶。那这个泡茶的方式非常的简单哈，我们只要把这个药材呢做了一个基本的冲洗之后呢，那放在我们的这个有的是加热锅哈，如果说办公室或家里呢还有一些瓦斯炉可以这个滚开的话，滚了之后大概在10分钟左右，那我们现场来宾可以喝看看那个口感，还蛮顺的，然后蛮甜的，对，应该是那个枸杞蛮甜的。对，它为什么会甜？就是因为枸杞。枸杞。对，但是呢，在这边提醒大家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的菊花哈可以不吃不咬没关系，但是在喝这个枸杞菊花茶的时候，枸杞要把它咬碎，吃下去，对，不要只是
的尝它甜甜的，我们要把它咬碎吞下去，因为它里头含有的叶黄素还有玉米黄质，其实是在枸杞的这个果实里头的。哎，枸杞自古就觉得够保健嘛。对，而且之前有研究发现它对女性的干眼症有帮助哎。哦，对，所以它真的有叶黄素吗？有玉米黄质素。那现在的研究来说，它有多糖体，所以好像台湾目前有一个研究比较新的是在动物实验，那证实是可以预防干眼症，就是抗发炎啊，抗免疫反应。对，所以还是一个补充叶黄素的一个逻辑嘛。那再请教一下这个陈医师哦，中医哦，听说还有几个穴位哦，是一般人如果用眼过度，或者比方说上班族盯着电脑盯着一整天哦，其实可以稍微舒缓一下眼压跟眼睛的嘛。对，其实我们中医的穴道来讲啊，顾眼睛的，它大概就在我们眼睛的眼眶周围。所以在按压的时候，我们可以选择几个重要的穴道。比如说在我们眼睛的这个鼻梁旁边，这边有一个叫做睛明穴。好，来我比一下哈，这个睛明穴。那在我们的眼睛的后侧有一个叫做瞳子髎穴，所以其实上下左右上面的部分呢，不要直接去压我们的眼球，不要在这个眼球上按压，我们可以先摸到我们的这个眼眶骨，或者是在眉毛的中间有一个穴道叫做鱼腰穴，那最后一个下面就是四白穴，或者我们叫做下四白，那按压的时候不要用指甲这个地方，用我们指腹的地方去按压，所以你可以两手一起按压，按压之后再做个热敷。其实现在包含我们对于一些国小学他们下课的时候，有时候也会建议，或者是刚才刘医师有提到说，照顾家人的这个小孩子的眼睛的健康的时候，也可以，就是说除了看眼以外，也可以做这个穴道的一些按压按摩这样。好，那节目最后，中医师也给观众朋友一个健康小叮咛。我们听了那么多哈，其实眼睛要跟我们一辈子，所以我们一定要好好爱护它。那除了说我们要保持心情愉快，然后尽量不要熬夜，不要过度用眼，那当然营养的补充也很重要。那希望大家眼睛都能够永远健健康康。好，谢谢钟医师的叮咛，也谢谢我们这么多好朋友的分享。我们今天分享的健康好护眼的食谱跟做法，也都会po在年代Match台健康好生活的脸书上面，提供给观众朋友分享跟下载。那我们除了脸书专页之外，我们开了一个 LINE 的这一个官方的节目的专页，在我们节目左下方的 QR code， 也欢迎观众朋友扫描加入。那健康好生活，我们下次同一时间准时再见，拜拜，谢谢。